打加热充电设备，演示一下效果给大家看。产品效果就是每一把都可以预知结果，也可以改变结果。我们现在就正常洗一下牌，把它放入牌鞋里面。好，那我们放入好牌线之后，我们现在就立马可以一直对举的话是一个和我们正常这一把不改，正常发，啊是一个和。好，那下一把的话，我们就可以一直是一个悬云。悬云，那我们想要改成庄云的话，只需要遥控一按。啊，它现在就是一个弦改庄云了，弦庄庄8点庄云。